林总今天居然又来了，什么资料查这么久？光伏玻璃采购合同 ，EVA 采购合同，要跟采购部有关。我就知道林总长这么帅，一定有脾气，怎么可能任由那种小人欺负到头上呢？对了，西光，你最近调到管理部的消息已经在公司传开了，延伸出好多个版本，还有人跑过来跟我套话。套什么话？就是问林总是不是亲自从财务部调了一个大美女到管理部。大美女啊？我？对呀，我们部门也有人八卦，说林总长这么帅，会让把你从财务部调到管理部，很多人心里都很有想法。而且你最近在整理档案，林总天天去档案室，有心之人看在眼里，能不多想吗？要不你是我姐妹，我都怀疑了。太过分了！我不允许有人这么污蔑林总。啊？你们不知道，林总天天去档案室，是有着伟大且正义的目标的。什么伟大且正义的目标？是隐秘称，我现在还不能告诉你。总之，林总不是那种大家猜的低级趣味的人。我和他有着共同的伟大的正义的目标。我宣布，我们是同盟。